已经抛到名单啊，什么什么？非常高兴能够请您到台上来，一起来配合完成这个节目。好，您好，请问您贵姓？姓张是吧？好，张先生你好。这就是我们杨祖新郎官的模样啊，非常的帅啊！这给时间，您慢慢的主政，4位当中你选1位出来，做我们的新娘好。那好了新娘以后，待会还要来抢新娘，怎么进？2、3，开始！来抢新娘了！哎呀，好，新郎官这边给你抢了1位。当然了，你的新娘子她会送给你的。未来当中，自己用心把握解决来好。对呀。我们的小师兄手上拿的是吧？准备阳光。谢谢。